在2024年的下半年，生肖鸡将会迎来许多令人期待的好运和喜事。受岁星的影响，这半年对他们来说是一个吉祥的时刻。接下来，我们就来解析生肖鸡在下半年要迎来的4大喜事，帮助生肖鸡的朋友们更全面的了解自己在这段时间的运势和机会。2024年下半年，生肖鸡在事业方面将会有显著的进展。岁星的正面影响为他们带来了更多的创造力和活力，这使得他们在工作中表现突出，特别是在团队合作和领导能力方面有明显的提升。这段时间，生肖鸡的工作表现将受到上司和同事的高度认可，甚至有机会获得升职加薪的机会。在职场上，属鸡人应该抓住每一个展示自我的机会，勇于尝试新事物。这段时间，他们的创意和实践能力将会为他们带来更多的成功。建议属鸡人在这段期间多参加一些专业培训和技能提升的活动，这不仅能够提升自己的职业能力，也能够扩展自己的人脉资源，为未来的职业发展打下坚实的基础。此外，对于从事创意产业、教育、科研等领域的生肖鸡来说，2024年下半年将是一个特别有利的时期。他们的创意灵感会源源不断，并且能够将这些创意转化为实际的成果，这将为他们赢得更多的认可和机会。对于有创业计划的生肖鸡来说，这也是一个适合启动新项目的好时机。建议他们充分利用这段时间，进行详细的市场调研和规划，这将大大提升他们创业成功的几率。财运方面，生肖鸡在2024年下半年也将迎来不少好消息。这段时间，他们的财务状况将会有所改善，特别是在投资和理财方面的运势相当不错。受到金生水的五行相生影响，因为水代表财富，生肖鸡有可能会有意外之财进账，例如获得奖金、红利或者其他形式的额外收入。然而，尽管财运亨通，属鸡人仍需谨慎理财，避免因贪心而进行高风险投资。建议他们在进行投资决策时，多参考专业人士的意见，选择稳健的投资方式，这样才能够有效的保护自己的财富。同时，善用自己的人际关系，可能会带来更多的财富机会，例如通过朋友介绍参与一些可靠的投资项目，或者在商业合作中获得更多的商机。对于经商的生肖鸡来说，2024年下半年将是一个扩展业务的好时机，他们可以考虑扩大经营范围，或者引入新的产品和服务，这将有助于提升他们的市场竞争力，带来更多的收入。建议他们在这段时间多参加一些商业展览和交流活动，这不仅能够提升自己的品牌知名度，也能够结识更多的商业合作伙伴，为未来的发展打下坚实的基础。在2024年下半年，生肖鸡在感情方面将迎来不少令人欣喜的好消息。岁星的吉祥能量会帮助他们在感情生活中取得显著的进展，无论是单身或是已经有伴侣的生肖鸡，都将享受甜蜜的感情生活。单身的生肖鸡在2024年下半年有望遇到合适的对象，岁星的正面影响将使他们在社交场合中显得特别有魅力，吸引到更多的异性关注。他们的自信和积极态度将成为吸引异性的关键因素，并且有机会在各种社交活动中结识到心仪的对象。建议单身的生肖鸡多参加一些社交活动，例如朋友聚会、兴趣小组或者公益活动，这将有助于扩展他们的交友圈，增加遇见真爱的机会。同时，在与异性交往中，要保持真诚和友善，这将有助于建立长久而稳定的感情关系。对于已经有伴侣的生肖鸡来说，2024年下半年的感情生活也会相当甜蜜，他们和伴侣之间的理解和信任将进一步加深，彼此之间的感情更加稳固。在这段时间，生肖鸡可以考虑和伴侣一起计划一些浪漫的旅行，或者共同参与一些兴趣活动，这将有助于增进彼此之间的感情，让感情更加稳定和美好。此外，这段时间也是解决感情问题的好时机。如果过去有什么误会或者矛盾，这段时间内可以通过真诚的沟通来化解。建议生肖鸡在处理感情问题时，多给予伴侣理解和支持，这将有助于建立更加紧密和谐的感情关系。在家庭关系方面，
2024年下半年对于生肖鸡来说也是一个充满喜事的时期，已婚的生肖鸡有可能迎来家庭中的喜事，例如怀孕或者家庭成员的成长和进步。这些喜事将为家庭带来更多的欢乐和幸福。建议生肖鸡在这段时间多关心家人，营造和谐温馨的家庭氛围，这将有助于提升家庭成员之间的感情。可以考虑和家人一起计划一些家庭活动，例如外出旅游、家庭聚餐或者一起参加一些娱乐活动，这将有助于增进家庭成员之间的感情，让家庭生活更加幸福美满。此外，对于有孩子的生肖鸡来说，这段时间也是与孩子建立良好亲子关系的好时机，建议他们多花一些时间陪伴孩子，关心孩子的学习和成长，这将有助于孩子的身心健康发展。同时，家长可以通过参与孩子的兴趣活动，增进与孩子之间的互动和交流，这将有助于建立更加紧密的亲子关系。在与父母的关系方面，2024年下半年也是一个孝敬父母的好时机。生肖鸡可以多关心父母的身体健康，经常探望和陪伴他们，这将有助于增进亲情和家庭和谐。对于年长的父母，建议生肖鸡可以安排一些健康检查，并且在日常生活中多给予他们支持和帮助，这将让父母感受到更多的关爱和温暖。人际关系方面，生肖鸡在2024年下半年将会结识一些对他们有帮助的贵人，这些贵人将会在事业和生活中给予他们不少支持和帮助。这段时间，属鸡人在人际交往中会显得特别有魅力，他们的真诚和友善将会为他们赢得更多的朋友和支持者。在职场上，属鸡人应该善于利用自己的人际关系，与同事和上司建立良好的互动关系，这将有助于他们在工作中获得更多的支持和帮助。建议他们在工作中多参加一些团队活动，积极表现自己的能力和价值，这将有助于提升他们在团队中的影响力，为未来的职业发展打下坚实的基础。在社交场合中，属鸡人应该保持真诚和友善的态度，积极参加各类社交活动，这将有助于扩展他们的交友圈，增加遇见贵人的机会。此外，建议他们在这段时间多关心和帮助身边的朋友和家人，这将有助于建立更加紧密和和谐的人际关系，为未来的发展奠定坚实的基础。健康方面，生肖鸡在2024年下半年需要特别注意自己的身体状况。尽管整体运势不错，但由于工作和生活节奏较快，容易导致压力过大，进而影响身体健康。建议属鸡人在忙碌之余，多给自己一些放松和休息的时间，保持良好的生活习惯，这样才能更好的迎接生活中的喜事。在饮食方面，建议属鸡人注意均衡营养，避免暴饮暴食，保持身体的健康。此外，适当进行运动也是非常重要的，可以选择一些自己喜欢的运动方式，例如瑜伽、跑步或者游泳，这不仅能够增强体质，也能够帮助释放压力，保持心情愉快。另外，属鸡人也需要注意心理健康，在工作和生活中遇到压力和困难时，不妨找亲友倾诉，或者寻求专业的心理辅导，这将有助于调整心态，保持积极乐观的心情。建议他们在这段时间多参加一些户外活动，亲近自然，这将有助于提升身心健康，让自己更加充满活力和正能量。总结来说，生肖鸡在2024年下半年将会迎来多方面的好运和喜事，无论是事业、财运、感情、友情或是健康，他们都会有不错的发展。希望生肖鸡的朋友们能够把握机会，勇敢面对挑战，迎接属于自己的幸福和成功。在这段时间，建议他们保持积极乐观的心态，勇于尝试新事物，不断提升自己的能力和素质，这将有助于他们在下半年走得更加顺利和成功。